我首先很感谢这个主办单位的邀请。那主持人、各位嘉宾，以及我们线上的参与的朋友们，大家晚安。那这次主持人邀约的这个讲题是期待台湾新北市在这个社工服务儿少保护领域里面，以这个科技预警系统的这个结合应用的这个情况。那因此，我以这个新北市高风险家庭整合型安全网的资讯的应用的这个部分为题跟大家来做报告。那首先我会很快速的先介绍一下这个高风险家庭整合型安全网的这个计划。在高风险家庭整合型安全网计划是立基于在及早发现不利儿童生活处境的这个状态，减少避免落入儿童虐待的这个危机。那高风险家庭整合型安全网的这个部分主要有几个一个特点就是有像6项的指标，包含家庭的这个18岁以下的这个儿少家庭。那家庭成员当中的关系混乱啦，或者是因为家庭的这个照顾者有罹患精神疾病、酒瘾、药瘾等等这个部分，或者照顾者本身有一些自杀的风险，或者是因为贫病或者是这个单亲隔代教养的议题的不利因素。那第5点就是非自愿性失业与重复性失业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简单的先做一个快速的介绍这个高风险整体安全网的部分。第2章这个是我们今天报告的重点，因为这个方案的部分其实累积了很多的这个多元的这个内涵，但是我今天报告的重点主要是以跨单位通报或者以及受理后的这个整合型的这个服务后来发展预警系统的部分。那对于一线服务的社工在实务上与福利决策者的这个协助，要从自己的角度来跟大家来做报告。我们看下一页。下一页的部分是在台湾的儿童保护议题主要的服务与政策制定在社会福利部门。那社会工作者主要负担家庭一线的服务，维护儿少的这个权益。那过去面临的问题挑战中，家庭资讯要靠社工来搜集访谈，也就是家庭的这些状况跟邻居的资讯的多少，我们来搜集这些相关的资讯。那以及以新北市的这样的一个属于一个比较来自其他县市移居的城市的这个一个大城市来说那有很多是来新北工作，进而组成家庭。那有一些移居的家庭的一个资讯呢，资讯很有限。那通常呢，我们可能会在大量的资料当中，尤其是通报的案量大的增的情况之下，我们有一些法规上面的时间的压力。那如何达成这个服务的及时性跟有效性，就会是社工服务的一大挑战。而这个关键点就是会在我们的这个资讯的掌握当中。那看下一页。因此呢，新北市开始思考怎么样处理这个服务网络的这个部件，以及我们系统开发与应用。请看下一页。在新北市为了提前网助并支持风险家庭照顾儿少，2011年开始建立了跨专业的这个整合平台，成立了高风险家庭整合型的管理中心。除了儿童虐待有通报的责任外，那我前面一开始提到的这些高风险家庭的因子也纳入了主动发现通报的行列。那发展了跨单位多元服务方案，以公部门与民间部门共同合作援助高风险儿少家庭。那透过管理中心整合跨局处派案服务，翻转由社会福利单位单一负责风险儿少的这个服务的部分。那在下一页的部分，我要跟各位介绍，是我前面有提到下一页的部分。我前面有提到的这个回应社会工作人员的这个服务挑战关键点在于这个资讯的掌握嘛那因此这项计划当中有一项很重要的工程，就是建制跟优化我们的高风险家庭资讯管理系统，那才能发挥这个我们跨单位的这个多元派案整合服务的历程服务绩效管理以及风险灯号管理的这个部分。这就是高风险整合型安全网第1阶段的这个资讯系统是至今唯一跨单位来登打服务历程跟服务管理的这个机制。那我们就带各位来看，从下一页开始，我们会看到
整个跨局处我们跨单位的这个多元拍案机制当中的几个页面哈。我们从这个跨单位的这个多元拍案机制当中呢，也会就是这里头其实我们突破了时间空间的限制。跨单位其实他们各自在各自的办公场域当中。当这个管理中心评估这个通报的讯息，比方有一些教育上的一个需求，或者是医疗上面的一个需求，需要跨单位跨局处的协助的时候，不用分别传真啊、电话联络哈，来跟各个单位的承办人做连接，只要点选处理单位，系统就会自动把这样的一个资讯送到指定的这个服务单位的对象当中。我们看下一页。那在这个服务历程的这个资讯登打建制中呢，就让跨专业的人员呢可以共享整合服务资讯的服务输送的资讯。好，那例如举个例子，就是我们社会福利服务中心的这个社工呢，可以看到学校服务的情形，学校也一样可以看到社工服务的概况。好，有进一步需要讨论的这个部分呢，就可以迅速掌握对方的对口人员哈，我们不需要费时的这个层层来询问，是谁呀？我该找谁哈？这是这个跨单位整合的一个资讯分享的一个好处。那在下一页跟各位介绍的这个页面呢，是针对我们服务绩效考核管理方面的层次上。那对于我们单位服务历程登打的这个资讯，我们也会去检视啊。那会记录这个服务的频率，比方我举个例子来说，那以各个单位的设定回馈的时间是30日的话，那系统会搜寻在这个服务时间范围内的记录。管理中心也会定期的透过这个系统的回馈，确认各个单位是否有完成服务记录，那并且在每月召开的这个跨单位的网络会议中检核个别的这个执行的情形。进到下一页，我们跟各位看到的是风险灯号的这个警示跟管理哈。这个风险灯号警示的这个部分呢，依照服务我们这个实务的累积以及专家的评估这灯号并不是我爱按我高兴要按什么颜色就什么颜色它其实是透过一个评估表。那在这个建立这个各个单位有所属的这个警示的标识这个指标。那服务者勾选这个服务的评估内容之后，会触动低、中、高风险的警示灯号。那借由风险灯号呢，警示这个服务要增加密度。那或者是跨单位之间彼此也可以看到不同单位的警示灯号。在实务上呢，社工其实像我们社工其实可以看到教育单位出现的警示灯号。假设我们看到的是红灯，那我们也会因此提高警觉，彼此提醒这个风险的这个管理。好，下一页我们既然建制了这么样的一个基础的资料的系统，那我们在从这个2011年这边开始有这个跨局处的这样的一个资料回馈。那新北市在400万人口里头，每年平均有1万件左右的这个高风险家庭通报案件。那历时8年之后呢，也结合了10个局处贡献了160万笔的巨量资料。那我们就开始在想，这其中呢有没有什么可以提供我们决策的一个图像，以及我们预测可以作为这个相关预测的分析。那下一页我们就会看到，其实因为我们社工就是很热血，会做服务，然后当然也是有些专业的这个相关的工具。不过我们跟资讯其实当然还是有一大段的差距。于是我们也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遇到了一群对于大数据分析有兴趣的这个资料英雄们。这个资料英雄当中呢，有在学的学生有资讯通讯业在职的人员，非常热血无偿就是先不用花钱的。或者是对学生来讲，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试炼的一个场域，因为这么大笔的一个跨单位的资料那在确定这些相关的这个目标之后，其实在这个过程我们也发现社工人呢，社工跟资讯人是这个脑袋非常的不同那共同在检视资料的历程当中，社工人学习接纳人类行为的这个统计的预测的可能，也建立了这个量化风险的这样的一个概念。
那在资讯人的这个概念当中，他们也发现，人类行为的测量其实它的有限性，那彼此也可以突破知识跟经验的藩篱，让科技辅助社工的一个服务。好，下一页，接下来呢，我要跟各位报告的就是进入高风险家庭管理计划的这个第2阶段。前面我们是一个基础资讯的一个建制的第1阶段，现在进入第2阶段的一个新的一个发展。那请看下一页。在资讯的发展当中，其实因为在这个华人的文字里头，其实这个文字资讯的统计也可以成为这个AI 导入这样高风险家庭管理预警系统的一个很重要的工具。那其中文字分析的预警模型是以自然语言处理的这个技术，以及深度学习的方法建立模型。那研发语义分析，将高风险通报表记载的这些文字化为分数指数的这个标记，风险分数的指数标记。在下一页当中就会看到这个风险分数指数的一个呈现方式。这些标记上面可以看到有出现红色的高危机、一般风险等等这样的一个指示。其实这里头层次看起来分数数字差异没有特别大，可是对于我们在管理中心的社工来说，它可以排出哪一个案件是要优先处理的。好，那缩短了危机处理的这个时效，也将这个危机的透过这个危机指数，帮助管理中心的社工们，可以提醒在一线服务的人员，能够加速服务，缩短从通报到服务的时间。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刚刚介绍的这个预警模型的这个部分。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另外一项的创新的成果，就是我们建制了风险分数计算机。好，那这个风险分数计算机是辅助一线社工作为一个精准服务的一个辅助工具。那我们举个例子来讲，曾经服务过的一个案件，如果再通报的一个情况为例的话，社工要从这个资料当中，包括家庭的过往的一些服务的资讯啊、结构啊，还有一些资讯的都散落在不同的系统栏位。好，其实我们都要一一的点开来找出来，然后再来自行拼凑成过往危机的这个图像。那这个风险分数计算机，它可以在一个页面里面呈现，包含这个运算，透过这个运算呈现出个案的资讯、风险指标的这些相关分数。户内其他儿少的这个结构，或者是过往不同的这个单位的服务历程等等的这个讯息，那计算出可能落入儿虐危机的这个风险数值。好，那请看下一页的这个页面，就是我们只要展开从这个电脑的这个页面，我们截取一个图像来跟各位介绍。那有关这个个案风险计算的部分，是将这个风险的这些风险指标的分布、户内儿少的人口结构啦等等相关的这个部分，以量化的数字来呈现，来预判儿童家庭的危机，提供社工加速服务的参考。好，那这些相关的这个呈现，过往其实每一个界面其实都会在不同的资讯栏位里面，可是它现在用一个视觉的呈现方式，让大家可以在一个界面上一目了然。好。那再看一下下一页的一个视觉化的一个成果。另一项视觉化的这个分析成果，可随时分析在新北市各个区域特性的这个需求，那发展切合在各当区的这个儿少需求的方案。那透过了这个全域动态看板，可以依照时间的筛选这些区块案件的总量啦，案件的类型、年龄区间、新旧案、性别比例、事件通报的这个统计，以及相关的通报区域的甚至热点的这个地图都可以分析得出来。那并且可以绘出报表，方便我们在管理与研究上面做分析。那以上这些，因此下一页的部分我们就会说明，就是这个第2阶段的这个科技运用呢，是透过大数据的分析，长出一个智慧服务跟智慧决策的2大功能领域。这2大功能领域呢，风险分数的分析可以帮助社工做这个在这个服务上面介入的速度、强度跟密度上面的参考。那在决策分析的层面上面来讲，
举个例子来说，在2019年，其实我们透过这个区域分析当中也发现了，在新北市的像三重地区、新庄地区需要服务的儿少案量非常的大。那少年的服务呢有相当的需求。这两个区域因此在2019年及2020年各增设了1处少年服务中心，这也是帮这个决策者这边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服务分布的一个判断。接下来我们可以透过我用快速的方式来举个3个实务的例子来分享社工使用这个风险预警系统的家庭服务的情形及社工的回馈哈。好，接下来第一个案例的部分，这个1岁还没就学的一个孩子，主要前面有提到过，家长这个爸爸是一个有毒品的一个触犯毒品的法规的一个家长，那警察呢就依这个法规就来通报，然后经过了解之后呢，我们的这个照顾者，这1岁孩子的照顾者就转为这个孩子的祖母，由祖母来作为一个主要照顾者。那这个我们透过风险分数计算出来的结果是80.9%，风险分数非常的高。好，我们大概也是分四个区位的阶段，其实只要超过75%，我们的风险分数就是呈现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情况。那依据这样的一个风险分数，它除了这个总体的分数之外，它也会出现它的风险是落在哪些区段，待会也会跟各位报告。那依照这样的一个风险分数呢，我们也可以来发展，就是对于这个年幼儿少，因为这样的一个儿少的发展的不利的处境，增加它的分数整体增加了24%。好，所以我们也就发现这个家庭对于幼儿照顾的这个部分，要提供这样的一个照顾者家庭照顾幼儿的必要的协助以追踪这个照顾者对幼儿的这个相关的这些帮忙，以及确认这个家长的这个毒品戒治跟生活情形，是我们主要的服务的一个很重要的主力。那在第2个案例当中，好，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一个8岁在学的一个学童，在父母离婚之后呢，那妈妈因为就是对于父亲的相处精神压力非常的大，所以就带着孩子离开，投靠了朋友。但因为朋友对于这个儿童的这个照顾非常的不熟悉，那也有发生过体罚甚至在孩童面前亮刀等等的这些不当的行为那妈妈其实基于保护这个孩子，我想我们看到了这个保护因子之后，我们也愿意协助这个妈妈。不过因为妈妈的状况是她为了保护孩子离开了这个原来的同住的这个朋友家，到了旅馆，但是她可以接济她的人跟她手边的这个生活费非常的不足所以在整体看下来，我们的风险分数大概也是在80%的这么高的分数。那在下一页，我们依照这样的一个风险的分数来做预判它的处遇的一个方向，就会协助这个家长呢进行短期的这个居住的延长，因为他在这个旅馆里面居住，说实在不是一个长久之计。那我们也转介了民间的协助弱势民众租屋的这个民间单位，以及协助急难救助的金的一些提供，让他度过这个短期的这个困境。好，那在这过程当中，妈妈这边我们也协助妈妈申请弱势妇女就业的服务计划，让她可以在这个短期居住，同时在这个就业的部分能够有自己的这个经济能力。好，那以及申请相关的民间的辅助的单位，让妈妈可以度过在这个过程当中的一个难关。在第3个案例里面，看到一个还在学前教育，大概幼儿园阶段的孩子。那这个孩子呢，经过早期疗愈的评估之后，也发现他的这个个人就是有自闭的这个自闭症，以及疑似注意力不足的过动症的这个情形。那也在早些年当中，也遇到有儿童虐待的议题，就是爸爸对孩子的这个儿虐的这个部分，妈妈也是为了保护孩子，带孩子就是验伤，然后也出来庇护所住了一段时间。但是在外居住不容易妈妈其实在台湾没有亲友的支持那从事网络拍卖的工作，其实生意并不是太好，所以在经济上面跟这个为照顾孩子就学医疗等等的生活费方面非常的担忧这个风险分数这边
包含这个爸爸曾经家暴等等这个因素算起来，风险分数也有到达75%以上。接下来我们就依照这样的一个风险处遇哈，就是提供了有关经济资源的连接啦，还有相关的这个个案的早疗的追踪，因为一个就是身心状况比较不是那么好的家庭，说实在对这个妈妈的这个照顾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压力我们也会协助妈妈来怎么样面对跟处理这样的一个孩子。包含他在这个新住民资源的服务，提升妈妈的这个支持系统，以及他在跟这个丈夫的这个他的婚姻的处理的法律的议题这些都是我们着手跟着眼要做的这些处理的方向。那除了上面的例子之外，接下来社工在这个以实际操作了这个风险的这个预警系统之后的案例提供了一些回馈。那社工也也发现了我们在危机程度，有些透过个案的这个方式来理解到他怎么样帮助到他们怎么安排这个个案那社工发现他其中有个案子也提到说他高于平均的1.5倍这可以一看就觉得非常的危险那社工就会把这个资源这样的案例会列为他当月优先一定要处理的案件。不管是他的这个资源的提供，或者是他未来的一些服务的这个部分，他会做一些处理。那也有社工反映，就是这个按这个家庭的危机的这个上面的这个指数，其实可以帮他们去分析了解，到底在家庭的危机是落在哪一个层次上面。甚至在这个风险分数上，可以他们看到这个风险分数会更加小心处理有助于这个服务的这个品质的提升这些种种，我想社工在这个个案资讯上面的回馈，他们可以看得出，会有对社工的这个帮忙，而不是在茫茫大海当中去拼凑这些资讯好，那接下来呢，最后在我们以上这边所介绍的都是会是就是一个比较在从预警系统的这个部分来协助一线社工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方式。那我们都称社工服务是高度劳力密集的人群服务站那以科技以及工具来的运用目的是在辅助社工可以有效进行评估。那未来我们也将持续运用这样的一个科技来提升服务的这个效能在高风险家庭的预警系统是社工运用科技服务的成功经验。那新北市也会持续在这项成功经验中来做再复制，来推广给更多需要服务的这个弱势民众。那最后就是非常谢谢主办单位的邀请。那我在这边报告完毕，谢谢大家的聆听，谢谢。